九十年代香港四大天王独步歌坛，千禧年之后，周杰伦、王力宏、陶喆、林俊杰，新一代四大天王成为歌坛领军人。殊不知，如今风水轮流转，华语歌坛也早已变了天。兵强马壮、人才济济的内地歌坛已经崛起，内地版的四大天王也已经呼之欲出，而且个个都是不容小觑的狠角色。周深，魔音天王，纯粹空灵，干净澄澈，一个人集成一个唱诗班。周深的狠在于他独特的魔音，如今这个奇特的好声音终于跨入顶级华语歌手的行列。提起周深，大家首先想到的一定是他极具辨识度的女嗓。在中国好声音的导师盲选现场，他凭借一首欢颜成功骗过了所有导师。大家都很纳闷，这么温柔细腻、百转千回的女声怎么会出自一个男生的口中呢？周深的宝嗓也给了他唯美又自然灵动的高音，比起张信哲、吴青峰等同样声带较薄的男歌手，他的高音显得更加的通透自然、柔和婉转。周深的音色在跳入每一只耳朵的时候，应该都会引起大脑层面的迷惑，比童声成熟些，比女声润透些，比男声清丽些，好像综合了人类各个时期音色最好听的部分，而没有留下这些部分在岁月中改变的痕迹。2020年，周深参加了最后一季歌手节目，他再次向听众展现了驾驭歌曲的多样性。原来周深不只能唱《大鱼》《亲爱的旅人》，还能唱《自己按门铃自己听》，唱欧美烟嗓。总决赛中，周深在第一轮就被淘汰出局，甚至引发了全网声讨以及全民意难平。天籁之音的周深和日本歌姬米西亚都是歌手当打之年中争夺歌王桂冠的热门人选。总决赛中，他们均在稳健发挥的前提下被提前安排出局。大家轰轰烈烈质疑节目的同时，周深在歌坛的声望也与日俱增。如今，周深已经成长为动漫、电影、电视剧轮番争抢的 OST 专业户。献礼曲《大江大河》的主题曲《与光同尘》，张艺谋新作的同名主题曲《悬崖之上》。汪峰说，他的声音让人觉得世界上无论多少苦难都能变得美好。钱雷说，现在歌坛很萧条，假如再萧条十倍，周深也不会死，没人能在这个音质范畴内跟他有竞争力。就连国师张艺谋都称赞他道，周深的歌声能感受到一种柔情的缠绵的感觉，很时髦，很年轻，却也很深沉。这么看来，新一代四大天王肯定有周深的一席之地了。华晨宇，舞台天王。华晨宇的狠在于他能够从争议中成长为大魔王一般的存在，以及他癫狂的舞台风格。2018年，华晨宇作为第一个征服鸟巢的90后歌手，而且还是连开两场，当时他面临的挑战可想而知。演唱会开票的时候，22万人在线抢票，第一场演唱会在1分56秒内被抢完，第二场演唱会在2分58秒内被抢完，打破了诸多的平台售票记录。去年华晨宇的火星演唱会移师海南，连开三场，势头仍然强劲。虽然华晨宇的演唱风格屡遭质疑，但是在演唱会方面取得的商业成绩也证明了他的人气和市场。天才也好，疯子也罢，他演唱会的票房号召力在一众新生代歌手中难逢敌手，这是不争的事实。在芒果台的歌手当打之年中摘得年度歌王桂冠，让他的事业再攀高峰。歌手一直被誉为国内最顶级的音综，老牌唱将云集，评审专业苛刻。华晨宇总共参加了2季节目，排位赛拿过9次第一，2届总决赛分别斩获亚军和冠军，足以彰显他过人的实力。华晨宇属于典型的现场氛围感歌手，歌曲和舞台表演华丽的舞美高度融合，每一场演唱会简直都是一场酣畅淋漓的视听盛宴。而他的歌又以重金属摇滚和小众先锋音乐居多，几乎没有什么巴乐情歌，那些超高质量的高音和 rap 只有去现场才能感受到那种燃炸全场的氛围感。作为新生代的最强唱功，华晨宇属于老天爷赏饭吃的天赋型选手，发声通透，高音能力好，能把握多种曲风。作为一名创作型歌手，
华晨宇自身的艺术审美独特，但审美的超前也导致了他的歌演唱难度过大，并不上口和亲民，因此很难有较高的传唱度。虽然至今有关华晨宇音乐风格和音乐水准的争议依然不绝于耳，但从唱功、创作能力、音乐审美三方面综合来看，华晨宇确实能挑得起新生代天王的称号。毛不易，民谣天王。2017年，毫无背景的小护士毛不易通过了明日之子的海选，以为自己会一轮游的他，凭借着自带笑点的呆萌性格和频频爆梗的综艺体质，在网上迅速小火出圈了一把。这位相貌平平、寡言腼腆的男生，却拥有极强的词曲创作天赋。海选舞台的感觉自己是巨星，唱哭杨幂的《消愁》和《像我这样的人》，后来都成了大家耳熟能详的作品。一杯敬自由，一杯敬月光，像我这样优秀的人本该灿烂过一生，怎么20多年到头来还在人海里浮沉？每一句歌词都写进了饱经沧桑的成年人心里。年纪轻轻涉世未深的毛不易却能写出这样直击人心的词，他确实拥有难得的才华和天赋。更令人惊奇的是，毛不易与年龄极度不符的成熟烟嗓，厚实沧桑的嗓音和如大提琴般动听的低音都和他的创作风格非常贴合，人歌合一也不过如此。虽然很多人诟病毛不易的作曲过于简单和套路化，远配不上他的词，但仅从民谣的创作水平来看，他对离调音的使用和调式的恰当选取的擅长程度已经在民谣创作者的上游水平。出道至今，毛不易也一直备受电视剧制片方的青睐，演唱了许多大热门剧的 OST， 不然、平凡的一天、无问等等首首催泪。可以说，作为练习新一代歌坛四大天王，毛不易还是以走心作品见长的。梁博，摇滚天王。在偶像们怒刷存在感、使粉丝味香饽饽的时代，狠人梁博俨然成了选秀歌手中的一个异类，显得有些格格不入。梁博参加第一季《中国好声音》一夜爆红，让人始料未及的是，他反倒过上了影视一般的生活。除了一个好声音冠军的头衔，梁博并没有沉迷于一夜成名之后娱乐圈鲜衣怒马的日子。同期选手吉克隽逸、平安、吴莫愁等人依靠好声音的选秀打响名头之后，他们的广告代言、各种商演都像雪花一样接踵而至。而冠军梁博的成绩让大家都忍不住都有些疑惑，乃至担心这家伙是不是被封杀了。事实是，夺冠之后他又回到了音乐学院进修和沉淀自己。梁博对自己太狠了，封杀他的就是他自己。从中国好声音的一夜爆红，再到歌手舞台上，梁博重回大众视线。他带着一首自己的原创作品《灵魂歌手》，虽然挑战失败，但他获得在场歌手的一致认可，歌手互投他拿到了第一名的成绩。返场演唱的男孩也是梁博的原创作品，突围赛他仍然演唱了自己写的歌，日落大道是他在美国留学时有感而发的作品。无论从哪方面来讲，梁博这样的狠角色都值得入围新生代四大天王。这份榜单如果没有梁博，那么他的权威性和公正性都将大打折扣。好了，本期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啦，很感谢屏幕前的你能够看到这里。喜欢本视频的朋友们，欢迎在下方进行点赞、留言、订阅。